喂，我是新政西报编辑吴继兴，我们现在已经离开哈三军总医院哈，要到那个民权西路的捷运站哈，三总我们现在已经离开三军总医院了哈。好，这就是三军总医院的社区嘛哈，三军总医院的社区哈。哈哈，最好。哦，这边就是三军总医院哈。真漂亮啊，这边。跟他有个命住院一样。对，这是三军总医院。药品比较便宜的，你一般的话没有，这个要求，像那个杨敏的话，你住二等病房你就800块，像关渡啊就不用钱，住二等。那这家是等于1500。喂，这边就是三军总医院哈，我们现在就离开三军总医院了哈。现在下午的时间已经是，2:43哈。今天是3月10号，2009年哈，就是这个样子啦。就报道到这边。小病都更新医院了，慈溪。真的很漂亮，医院相当大。